听 Lisa 的 solo 专辑，让大家敲完已久，终于是压上日期，要在9月和大家见面啦！先前光是海报公开后，就让粉丝超级兴奋。首支预告也在日前释出，短短不到30秒的影片，释出3天就已经将近千万点阅，可见 Lisa 的高人气。这次的专辑名称 La Lisa 则是 Lisa 的本名，主打歌海报上也写着大大的 La Lisa， 歌曲名似乎就跟专辑名称一样。有粉丝发现，先前 Lisa 在 IG 上的贴文就曾经剧透过啦，在音轨的照片上有着小小的一行文字，写着 What's my name， 原来是超级明显的提示啊。而还有网友发现 Blackpink 成员们 solo 取名的隐藏亮点，包括 Jennie 的 solo 和 Rosé 的 On the ground， 加上 Lisa 这次的 La Lisa 开头接起来正好是 SOL， 让许多人猜测激素的 solo 曲可能会是 O 开头，正好拼出一个 solo。 但也有人认为这不是 YG 能想到的点子，恐怕只是个有趣的小巧合。